世界上大的硬骨鱼之一，《老人与海》小说里的巨型马林鱼，我都推不动它，太重了啊，250斤以上，体长超过3米啊，非常的健硕，而且头带尖角，鲜度啊不咋地了，粘液都丢完了。哎，这条鱼的鲜度好哎。你看这里面都是的啊！哎，我要不顺手掏掏看吧，很奇特的感觉。来了来了啊！哇塞，看它吃的比我都好。其实这兄弟非常便宜啊，20块钱一斤。但听说它的味道非常鲜美啊，带回去尝尝是不是真的？第一步啊，肯定是你要有个岳父，这样才会有岳父之刃啊。断个头啊，做一个香辣鱼头。身体呢，吃个刺身，下巴盐烤一下，完美。当然啊，像这种掠食性的鱼类啊，肚子一定会非常的好吃。走你！老规矩啊，找到小屁屁，进刀走。这个太烦人了啊！哎，我都不相信嘞。走你！哇塞，这个鱼肚太大了，那我见过最大的。下巴单独卸下来啊！哇，这个鱼真的是硬啊！我不信。哪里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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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全老嘴巴！啊！我的岳父吃坏了！完了，我死定了！今天的战利品大尾巴啊，你知道这个多大吗？这是一条200斤的金枪鱼，所以世界上游出最快的鱼啊，不是盖的，是不是超级帅？找它的侧线，一整条背柳，激流着鱼的尾巴啊，整条的腹柳 ，barbecue， 难怪20块钱一斤，真的一滴血都没有放。大板骨啊，骨边肉刺身先来一个啊，看得起来可以啊，你粉色的肉，别说挺漂亮。没有酸味，口感软糯，那20块钱一斤还行。说到这里的话，骨髓刺身得来一个，找个关节吧。我来了啊！好，我们把肉分一下，品质还是 OK 的。切分好的鱼肉放冰箱，回头和朋友们一起分了。这是新出的美的 M60冰箱，双系统双循环，一整个机皇配置，仅60厘米的厚度，可以像我一样无缝嵌入橱柜，也不用担心藏污纳垢，非常美观。还搭载了万元机才有的自动制冰机，60分钟急速制冰，出来的冰块也是颗颗分明，在家也能享受吃冰的快乐。你直接把鱼放进去，不怕旁边西瓜串味啊？不用担心，人家不仅双系统双循环，保鲜好不串味，而且自带 PST 智能净化，9分钟急速净味。剩下的肉就放在这个大抽屉，拿取方便。零下30度生冷，肉冻得快，口感和刚买的一样。不愧是鸡皇味，去看看。好了，我们研究一下剑鱼都吃点什么。哇，吃那么多哟！剑鱼一条，这个鲜度比这个剑鱼好。赶紧的，我们现在下刀来个刺身。别说还是新鲜的。起锅烧菜籽油、葱姜蒜、花椒香叶、八角桂皮，火锅底料1大碗，炒化炒香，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、盐、糖、蚝油、白胡椒，加水煮开之后放入鱼头鱼肚，大火猛煮45分钟，精致装盘，霸气十足。你们一定很好奇啊，这个什么？这个就是它的鱼肚，哇！香得很，香得很。这个放最后啊，让它别先凉一凉，太烫了，好吧？我们先从刺身开始，色面表现还是不错的啊，而且肉质挺紧致的，没有散，鲜度还可以。好吃，口感和味道特别像金枪鱼的刺身，但是呢，鱼味就没有那么浓烈，而且筋膜有点多。整体而言还是好吃的，毕竟20块钱一斤啊，我觉得是很对得起这个价格了，颜值味道都在线。下一个盐烤鱼下巴，就是用海盐和胡椒腌半小时，烤半小时，哇，非常的巨大啊！好吃。它吃起来有点这种慢炖猪软骨的这种感觉，没有什么鱼味，我感觉怎么有股猪味，好奇怪。它的肉啊其实没有那么细嫩啊，但弹性不错，而且整个下巴上的油脂丰富度也很好，里面还有很多鱼皮和鱼筋。香辣鱼头，这是它的舌头啊，我吃鱼的舌头了，想想其实有点奇怪。哎呦！那开新奇了，他可能一辈子没有刷过牙，不吃他的舌头了，找另外一块。这2大腮盖上是一点皮和肉都没有，舌头又腥，完了，我感觉这么鱼头好像没有找到什么胶质啊。哎呀，这条鱼的脸上没皮呀、我天哪，这个皮呢？这里有块皮，这个也是在口腔里面上面的皮啊。上面全都倒刺，没法吃，没关系。今天我的重点是它，这就是今天的王，好期待一个鱼肚啊！剑鱼哦，水中猎食者，这里面啊，我跟你说，不知道装过多少种海鲜，多少种鱼啊！它没有臭，它跟我吃过以前所有的肚子都不同，特别的结实、紧致、脆，就有点像吃鸭胗的感觉。里面一共是3层啊，非常的厚实啊，鲜麻辣，越嚼越香，这肚子太爽了。